它长个痘，你看都红了。这看似是个痘啊，其实它是个伤疾。成敏啊，敏，你穿我衣服。你别跟二 B 似的行吗？你过来了。我这块长个痘，我给你抠了。你等会儿，那能白抠吗？开点条件。嗯，谁我呀？对呀，那还我呀？地板上洗。不够，这还不满足？那你今天晚上打游戏，我不管你。条件很合理，但是本来你也不管我，我本来就随便玩。哎，那我准备管你。啊？你今天和明天都不能打游戏。我。那你扣吧，我扣完我正常去玩游戏去吧。扣完还不行，你得给我买双鞋。不对不对不对，咱现在重来一遍，你把刚才都忘了好不好？嗯啊，我这长个痘。哎呦，想扣。那不行啊，那你得给我点好处啊。你不许打游戏。不对不对，刚才给我买鞋嘛。你让我全忘了。那再重来一遍好不好？啊，我这长个痘。你不许打游戏。不对不对。一句话让男朋友围着我转一整天，干啥去？玩去吧。哎，宝贝，我发现你没有米八哈。咋了？感觉看上去像一米七五的。我没有一米八，你有啊？我也没有，所以咱俩正好是一对，都没有。不是，这你怎么突然觉得的？你老公多高？你没数吗？对，一米七五啊。什么呀？一米七五的人会说自己一米七八，一米七八的人会说自己一米八。我平常对外怎么说？我说自己一米八一或者是一米八十多，就是我是一米八，懂吗？嗯，行。你别不服那个样，怎么还不信？咱上尺，好吧，我给你量。那一米五到我脖子，高高的。你不用给阿姨打电话。喂妈，我多高？你看吧，乔敏非说我没有啊，那就没有。你别笑，这种事儿你不用向着他，你就实事求是说就完了。我信了，我信你一米八，宝贝，你能不跟着我？你看你多高？一米八。你一米八，我量你了都。你一米六三，我比你高一头，一头差不多2公分。我跟你说，我都一米八三了，快。干哈？我点个吃的，180块钱，我跟我身高一样。你能离开卧室吗？我想自己在卧室待一会儿。毕业证上是不会有写身高的，我很高，你看毕业证我都。确实，确实，确实，确实。不是你干啥？不信是咋？真有？不想好好再给你说一遍。不是，我真信。